在靠近华人区的新建案，其实是真的是少之又少。那每一次呢，都是挺难得的，会有新建案。那今天要介绍的呢，是位于在 West Covina 的小独栋别墅，不但低地税，还低 HOA 哦。大家好，我是 Eden 那个卖房子的小镇。那今天啊，就像我一开始说的，要跟你们介绍的是在老城市 West Covina 这边的一个新建案。这个新建案呢，它是由 Lennar 建商他们所盖的。那这个社区呢，它是叫做 Asteria。那 Asteria 它里面还有分成 Topaz 还有 Jade 这两个子社区。那今天要介绍的 Topaz 呢，是这里的不连墙的小独栋。虽然不连墙，但是它产权还是 condo 哦，这个大家要特别注意一下。那另外的 J 这个社区呢，小镇之后会再做影片给大家看。J 这个子社区都是联排别墅，从两房到三房的都有，最小是1300尺到接近1700尺，三层楼的联排别墅户型，62万至71万出。所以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频道的朋友，可以把它订阅下来，我之后会介绍。今天的主角会是不连排的小独栋，这个叫做 Topaz 的子社区。那这个社区呢，都是两层楼的小独栋，最小的是接近1500尺，那最大的呢是有到1826平方英尺的户型。它的价位目前是从76万到82万左右。Topaz 这个社区呢，总共会有66户要售出。那这里的地税是 1.18%， 每年还只有550的开发税，在新房里面来说是非常非常低的。然后另外一个值得一提的是，这里的 HOA 也不是很贵，一个月只要141块而已。那今天要跟你们做沉浸式看房的是这边三个户型里面最小的户型。那为什么拿这个最小的户型来跟大家做沉浸式看房呢？因为这个户型啊，虽然这个只有1500尺做成两层楼，但是它是麻雀虽小五脏俱全，三房2.5浴，然后还有加一个空间还不错的 loft。如果你是对这边的2号户型跟3号户型也有兴趣的话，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我之后会发这两个户型里面的介绍给你们看。那话不多说，我们去看房。嘿、hey, 大家好，我是 Eden 那个卖房子的小镇。那今天要跟你们介绍的这个 detached condo 的户型呢，是在 West Covina 这里。那我们这边有看到这个社区它是由 Lennar 建商所建的。那这里它分有联排别墅还有不联排的detached condo。现在你们看到的这个是它不连排的三个户型，是这样子，它们是中间没有连墙的。这是2号户型、1号户型跟3号户型。那今天要跟你们做沉浸式看房的呢，是这边的1号户型。那一号户型它是两层楼，那是3房2.5浴，1483平方英尺，麻雀虽小但五脏俱全呢。我们进来看一下。OK， 好，那我们来到这个房子里面的空间。那在我身后，这是它大门入口的地方。那大门入口呢，在我左手边这里是它一个客厅的部分。那客厅在过去就是上2楼的楼梯。那在另外一头呢，在这里是它厨房的空间。我特别会拿一号户型来做讲解呢，是因为就这三个户型，其实我觉得一号户型它是最经济实惠，而且该有的都有。像它厨房这个空间呢，它的厨房是做一个 L 型的厨房，而且这边的厨房洗手台的地方还有开一个大窗。那它中间的这个中岛呢，它还是有中岛的，那但是它中岛的这个面积并不会太大，因为本身1500尺的房子做成两层楼，3房2.5浴的话，其实空间就是有一些要挤一点点的，但是它还是有放一个中岛，让这个我们在料理的时候有多一些空间。那这里也还可以再放两个椅子啊，可以当做一个吃早餐的地方。那在厨房的旁边这一块空间呢，也是一个很充足可以当做饭厅的地方。在饭厅的旁边这里有一个小小的空间，
不大，但是它可以是一个可以出去透气的地方。好，那在饭厅的旁边呢，是它车库的入口门。这个车库放两台车绝对是很够用的，而且呢，它在车库的这个二楼楼梯下面还有一些这个可以当做你储藏室的空间的，还有一些地方可以储物。好，那我们在饭厅的旁边，这边还有一些 storage 的地方，这里可以当做你的这个食物储藏室。虽然说这个食物储藏室的空间比较奇怪一些，因为它的半套卫浴是在这里的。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是到它客厅的部分。客厅它其实并不会太狭窄，这边的三号户型它的一楼是做长条形的，但是有一些人不喜欢它的空间，可能空间感会比较狭隘一些，但是它这一块呢有在做凸出来，所以客厅的空间我觉得小家庭用也是 OK 的。那接下来我们就到它的二楼去看一下。那二楼我也喜欢，它楼梯是坐在房子边边的部分，不会占用太多这不必要的空间。那我们上来看一下咯。好，那我们上来二楼，小郑先大概跟你们讲解一下二楼的一个布局。那在我的右手边这边是两个侧卧，再加上一个公用浴室。然后呢，在公用浴室的旁边有一个 stackable 叠放式的一个这个放洗衣机跟烘干机的空间。然后在我的左手边呢，这边没错，1500尺，然后两层楼居然还可以做，这样看起来空间感还不错的一个 loft。那在这个 loft 的后面呢，就是它的主卧了。那我们先看它这个 loft 的部分。那这个 loft 的部分呢，我们有注意到它这个空间其实是不会太别扭的，因为像它的二号户型，我就觉得它二楼的 loft 空间，真的是有点勉强啊，就有一点像一个很小很小的房间那样子。那这边它二楼这边是打开的，而且还有这个三个窗户，让更多的自然阳光可以进来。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去看它两个侧卧的空间在这里。那这边侧卧的空间就是 side by side， 这里有两个侧卧。然后在这里呢，就是它后卫的一个厕所。那后卫的厕所有一点可惜，就是它只有做一个single 的一个 sink， 那但是呢，它是有带洗澡盆的。那在厕所外面这边就是可以放堆叠式的洗衣机跟烘干机的空间。好，接下来要跟你们介绍主卧。那进入主卧之前呢，这里还有地方可以让你储物，可以放一些毛巾、衣物的。那这里呢，就是它主卧的空间了。主卧的walk-in closet 在这一头。好，接下来呢，主卧的浴室在这里。主卧的浴室它是有双洗手槽的，而且它是有淋浴间的啊。那浴室的空间不会说整个太挤缩，这样子的空间当主卧的话，其实蛮合适的。好，那以上呢就是小郑跟你们介绍在 West Covina 这里由 Lennar 建商他们所打造的，这个老城市，但是有新房子比较难得的机会，它的地税也是会是比较低的，没有什么新区开发税。如果你是对这个社区的二号户型跟三号户型也都有兴趣的话，那记得一定要订阅小郑的频道，小郑之后会介绍这两个房型里面的空间设计。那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一定要帮我按个赞，我们下一个新建案见，拜拜。哦，对了。
如果你是对这边的联排别墅有兴趣的话呢，小镇之后也会介绍哦。拜拜。